买摊人人乱讲，恶劣气后天再认真烦。各界减少你耗电量，实现生活低碳，令发天气变慢，齐行动买送货，行落冷气咪冷面，尽量买少量嘅衬衫。你同我都要落实去做啦。记得多节约，应该悭多简单，训练成习惯。电掣记住删，责任要承担，全力戒走坏习惯，坏习惯，坏习惯。系啊，记住戒走坏习惯啦。Zero to neutrality， 2050年太空话目标一致，有加就有减碳，日日都可以保护地球，行动要由现在开始 ，Action。去玩都可更低碳，搭车搭得更低碳，食餐车都更低碳，个个出手都更抵赞，争取时间不用怠慢，暴雨天再泛滥都建议太频繁，成班 friend 都更低碳，老板你紧要低碳，环保不可以偷懒，个个即刻响应低碳，一起再努力香港低碳，同目标扭转逆境解决困难。实践低碳生活，撑碳中华。